先讲结论，长辈留下来那一盒银色的老东西不是同一类，是二类，而这二类值钱的方式完全不一样。可以戴可以用的手镯跟锁片是银器，它看的是纯度跟重量，称得出来。有面额有年份的旧硬币是钱币，它看的是稀有度、品相、版别，称不出来。里面最值得单独拿出来讲的一枚是民国38年的五角，那是台湾自己发行的第一套银质辅币，一枚拿来找零的小钱，材质是银。为什么现在要把这件事讲清楚？因为银器的变现价格是直接跟着国际现货银走的，而现货银从今年年初的高点到今天已经回落了大约一半。那阵子排队抢购的新闻是7个月前的事，不是现在的价位。你如果在这个时候把一枚有年份有版别的钱币跟手镯锁片一起放上秤，那就是2层亏叠在一起，收藏溢价在放上秤的那一刻全部送人，而秤重换到的数字还落在回落之后的位置。接下来我要帮你弄懂4件事。民国38年的五角为什么特别？怎么靠看边尺、量、直径、称重量这3个动作在自家餐桌上做出初步判断？为什么收藏圈说千万别擦，以及真的想脱手的时候，集邮社、币商、网络平台各自的抽成跟风险落在哪里？第一类是银器，手镯、锁片、耳环、汤匙、发簪、香炉上的小配件，这些都算。银器是拿来戴的，拿来用的，拿来当礼的。它的价值逻辑很单纯，看2件事，一是纯度，二是重量。纯度就是这块银里面到底有多少是银，其他掺的是铜还是别的。重量就是称起来几钱几克，纯度乘上重量，再扣掉店家的加工损耗跟手续，大概就是它最后能换到的数字。第2类是钱币，也就是那几枚你一直没在意的旧硬币。钱币的价值逻辑完全不同，它看的是3件事：稀有度、品相、版别。稀有度就是这一款当年做了多少，留到今天还剩多少；品相就是这一枚的磨损程度，字口清不清楚，表面有没有被人动过；版别是同一年份、同一面额，因为模具不同或制造地不同，分出来的不同款式。你注意到差别了吗？银器的价值是可以用秤去算出来的，钱币的价值称不出来。那为什么这么多人会搞混？原因其实很单纯，它们长得像，都是银色的，放久了都会发黑，都是冰冰凉凉，拿在手上有一点分量的小东西，而且它们从一开始就被放在同一个盒子里，一个家庭不会特地去分，反正就是老人家的东西，通通收在一起。还有一个更深的原因，过去几十年，台湾人处理这种东西的管道几乎只有一个，就是银楼。而银楼的思考方式本来就是称重，你拿什么进去，人家都是往秤上放，久而久之，大家心里就形成一个印象，银的东西就是称重卖的。这个印象对一半，错一半，对在银器，错在钱币。同样一枚小小的银币放在秤上，它就是那一点点重量，可是在懂的人眼里，它可能因为某一个字的笔画写法不一样，价值就跟旁边那一枚差了一大截。那个差距不是几趟菜钱的差距，是可以差到让人愣住的程度。所以第一个动作也是今天最重要的一个动作，你先不要急着处理任何东西，先把那一盒东西倒出来，分成2堆，有面额有年份是圆的，边边有纹路的放一堆，可以戴在身上可以拿在手上用的放另外一堆。分完之后，我们先讲那一堆里最值得讲的一枚。民国38年那一年，台湾发生了很多事，新的货币制度上路，新台币开始发行，也就是在那个时候，同时发行了一套辅币。辅币这个词你可能不常听到，白话讲就是比主币小的零钱，让大家买东西找得开用的。这一套辅币里面5角这个面额用的是银。这件事情为什么特别？因为在那之前，在这块土地上流通的银币多半是外面带进来的，或者是更早的年代在别的地方铸造的。而民国38年这一套是台湾自己发行的第一套银质辅币，它不是谁带进来的，它是在这里开始的。一枚小小的硬币承载的是那一年的物价，那一年的日子，那一年一个家庭一天的买菜钱，你阿公口袋里摸出来的就是这个东西。你想想那个画面，一个面额只有5角的零钱，居然是用银做的。今天我们口袋里的零钱材质是什么？大概没有人在意，
也不会有人特地去想。可是在那个年代，一枚拿来找零的小钱本身就是有材料价值的。这代表什么？代表当时的社会对纸上的数字还没有那么信任，钱要摸得到，要有重量，大家心里才踏实。后来辅币就不再用银了，这不奇怪，全世界都走过这条路。银本身太贵，拿来当零钱流通不划算。一旦金属本身的价值超过面额，那些币就会被人收走熔掉，市面上反而找不到零钱用。所以各国陆续改用比较便宜的金属。也正因为这样，早期那一批用银做的辅币留到今天的数量就变得有限，有些被熔了，有些被打成首饰，有些在几十年的流通里磨到面目全非，真正还能看的一年比一年少。这就是稀有度的来源，不是谁宣布它稀有，是时间一点一点把它变稀有的。至于它的成色是多少，标准重量是几克，直径是几公分，我在这里不打算报一个精确的数字给你，原因很实在，坊间流传的说法不止一种，网络上抄来抄去，有些数字根本对不上。真正该当作标准的是中央银行、中央造币厂或者台湾银行公开的资料。你如果真的要去查，就去查这几个地方公布的原始规格，不要相信转贴了10几手的版本。我知道你可能会想，那我怎么办？别急，真正要学的不是背数字，是学会怎么比对，这才是接下来要讲的重点。3个动作：看边尺、量直径、称重量。你现在如果手边有那一盒东西，就去拿一枚出来，跟着我做一次。第一个动作，看边尺。边尺是什么？你把硬币立起来，看它的侧面，也就是那一圈厚度的地方。很多硬币的侧面会有一道一道细细的直纹，密密麻麻排一圈，像很细的齿轮，那个就叫边尺，也有人叫齿边或者滚边。这个东西不是装饰，它的来历很有意思。以前的硬币是真材实料的贵金属做的，有人就会偷偷把边缘刮下来一点点，刮个几百枚，刮下来的料就够打一件东西了。硬币轻了一点，一般人也看不出来。后来就在边缘压上这一圈细纹，只要有人动过边，纹路就会断掉，一眼就看得见。所以边尺是防偷料的设计，这一点很关键。银器没有这个东西，手镯的内外缘不会有这种一圈整齐的细直纹，锁片的边缘通常是打磨过的圆边或者是花边，这是最快最不需要工具的一个分辨方式。你翻过来看侧面，有整齐细纹的那是硬币，是要按钱币逻辑处理的。光滑的或者有花纹但不规则的，那多半是银器。再看细一点，真的旧银币边尺的数量、宽度、深浅整圈是一致的，仿的东西常常做不到这么一致，有些地方深，有些地方浅，有些齿跟齿的间距明显不一样。齿的顶端如果磨损，应该是整圈平均的磨，不会这里尖那里平。还有一个小地方，边齿跟壁面交界的那一圈，行话叫边缘，如果是机器压出来的，那个交界会很利落。翻铸的，也就是拿真币去翻模再交出来的，交界处常常会糊糊的，甚至看得到一条细细的结合痕。第二个动作，量直径。直径就是圆的那一横，从这一边到那一边最宽的距离。拿什么量？最好是游标卡尺，那是一种可以夹住东西直接读出宽度的小工具。五金行有卖，不贵，很多人家里本来就有一只，没有的话退而求其次，用钢尺也可以，但是误差会大一点。量出来要跟什么比？跟官方公布的规格比。这就回到刚才讲的，你要先去把正确的规格查清楚。为什么直径重要？因为仿造的人可以把重量做对，可以把颜色做对，可是模具的尺寸要完全对，难度就高很多。翻铸还有一个天生的问题，金属冷却会收缩，翻出来的东西往往会比原件小一点点，那个差距肉眼看不出来，卡尺一夹就露馅。所以直径，对不对？是一个很诚实的指标。第3个动作，称重量，要用电子秤，而且要能称到小数点后2位的那种，厨房用的那种，只显示到整数的不行，太粗了，1克的误差在这件事情上已经很大。称出来一样是跟官方规格比对。这里要讲一句公道话，老硬币经过几十年的流通，一定会磨损，磨损就会轻，所以比规格轻一点点是正常的。一枚在市面上走过几十年的币，本来就不会跟刚出厂一样。真正要警觉的是2种情况，一种是比规格重，这很可疑，因为流通只会变轻不会变重；另一种是轻的离谱，明显不是磨损能解释的程度。
那多半是材质不对。3个动作之外，我再送你一个小动作，这一招在台湾特别实用。翻过来看看这枚币上面有没有洞。早年很多家庭会把银元或者银质辅币打一个小洞，穿绳子挂在孩子脖子上，或者焊一个小环做成坠子，做成钥匙圈，这是很有感情的做法，我完全理解。但是在钱币的世界里，只要动过刀，钻过洞，焊过东西，品相就是重伤。你要检查的地方有几个：币的上缘有没有一个小圆孔，或者一个补起来的痕迹；边缘有没有一小块颜色不太一样，摸起来不太平的地方，那可能是焊过又磨掉的；背面有没有被错过的平面。有这些痕迹不代表这枚币没有意义，它还是你家的东西，还是那一段日子的证明。但你在估它的价值的时候，心里要先把这一层折扣算进去，不要抱着不切实际的期待去问价，然后在柜台前失望。3个动作做完，加上这一个检查，你心里大概就有底了。边尺对，直径对，重量在合理范围，这枚东西至少值得你认真对待，不要随便丢回那一盒里。接下来要讲一件很多人做错的事，而且是做了就回不去的那种错。包浆。包浆是什么？白话讲，就是银的表面经过几十年跟空气里的硫慢慢起了反应，长出来的一层薄薄的膜。银器上叫发黑，钱币上就叫包浆。颜色会从浅浅的金黄慢慢转成灰蓝，再转成深褐，最后可能整枚都是黑的。有些放得好的会出现一圈一圈由浅到深的彩色晕开，那个在收藏圈里是很受欢迎的。很多人第一次从那一盒里翻出这种黑黑的旧币，第一个反应是什么？拿去擦银布、牙膏、洗银水、小苏打加铝箔，网络上一大堆方法，擦完亮晶晶白白的，看起来焕然一新，心情很好，然后价值就掉下去了。为什么？你要理解一件事，那一层包浆不是脏东西，它是时间本身，它是这枚币真的在世界上待过几十年的证明，而且它同时在保护底下的金属，隔开空气。擦掉之后会发生3件事。第一，你会在表面留下无数道细微的刮痕，肉眼看不出来，可是懂的人拿放大镜一照，或者把币转个角度对着光，那些刮痕就会反光，行话叫做擦痕或者清洗痕，这是洗不掉的，也长不回来。第二，光泽会变，原本的银币表面有一种柔和的，从里面透出来的光，擦过之后变成一种很平很死的白，老手一眼就分得出来。第三，也是最现实的一点，品相等级会掉，而品相是收藏溢价最主要的来源之一。同一枚币没动过跟被清洗过，在懂行的人眼里是2件事情，差距有多大？我不报数字，因为那个要看币、看年份、看当下市场，但方向是很明确的，往下而且回不来。所以收藏圈才会有那句话，千万别擦。有人会问，那我什么都不能做吗？可以做的事情只有3件。第一，用软布轻轻把表面的灰尘倒掉，只摆灰，不摩擦。第二，避免用手指直接捏币面，手上的汗跟油会留痕，要拿就拿边缘。第三，找一个干燥、温差不大的地方收好，最好是专用的小夹链袋或者币盒，不要跟其他金属堆在一起互相刮，其他什么都不要做，真的。这里就要讲到今天的第2个分野了，银币跟银器是2个世界。银器那个世界讲的是纯度跟重量，它是一种材料，你的手镯发黑了，擦亮它完全没问题，那本来就是拿来戴的，保养是应该的，擦亮不会让它变便宜，因为它的价值本来就不在表面那层膜上，而在里面那些金属。银币那个世界讲的是稀有度、品相、版别，它是一件物件，一件有身份、有年份、有故事的物件，它的价值有一大部分是溢价，是超出金属本身的那一段，而那一段是很脆弱的，你动它一下就会少一块。分清楚这2个世界，接下来这句话你就听得懂了。银器的变现价格是直接跟着国际现货银走的，现货银就是国际市场上实体银的即时价格，每天都在跳。你拿手镯去银楼，人家报给你的数字本质上就是当天的现货价再往下扣，而现货银这一年波动很大。我把话讲白一点，今年年初的时候，银价冲到过一个相当高的位置，那阵子新闻很热闹，有人排队，有人抢着买，有人跑去银楼问能不能出货，那是今年1月的事，到现在已经过了7个月，到今天为止，银价从年初那个高点
已经回落了大约一半。我不预测它接下来会怎么走，我也没有那个本事。但我要提醒你一件很实际的事，如果你脑子里还停在今年1月那个画面，觉得现在银价很好，正是拿去换钱的时候，那你会走进一个很不利的位置。你会拿着银器去，然后听到一个跟你想象差很多的数字，接着在那个柜台前面犹豫、被磨、被压，最后半推半就的成交。所以今天这支影片，我不会跟你讲什么现在是最好时机，也不会跟你讲什么银价还会怎样，那些话都不是我该讲的。我要讲的只有一件事，你手上那一堆，先分清楚哪些是材料，哪些是物件，分清楚了，你才有资格谈后面的事。接着讲仿品，这是所有人最想问的问题，我怎么知道我这枚是真的？先讲3个大家最常听到的方法，以及它们各自的极限。第一招，磁铁，原理是银不会被磁铁吸，你拿一块磁铁靠近，如果整枚被吸过去，那100%有问题，里面一定掺了铁或者镍。这一招的价值在于，它能很快筛掉最粗糙的那一批，但是它的极限也很明显。现在的仿品早就不用铁了，用的是不会被磁铁吸的合金，比方说铜镍搭配得当的配方，或者干脆用真银去做。所以磁铁不吸只能证明它不是最烂的那种假货，不能证明它是真的。换句话说，磁铁是一道门槛，不是一张证书。第二招，听声音，老一辈最爱用这招，用手指托着臂，另一手轻轻弹一下，听那个声音。银的声音比较清亮，尾音会拖比较久，行话叫做余韵。铜的声音比较闷，铅的声音更沉更短。这一招真的有道理，但问题也很大。第一，这很主观，你要听过很多枚，真的耳朵才有基准，不然清亮到什么程度？算清亮，你根本没得比。第二，年份久的币如果有暗伤、有裂，声音也会变闷，那不代表它是假的。第三，也是最重要的，敲击本身就有风险，手一滑，币掉在瓷砖上，磕出一个小凹，那个品相就永久受损了。为了验真而伤了币，很不划算。第三招，看字口，字口就是币面上的文字、图案，它的边缘立不立得起来。真币是用钢模高压打出来的，金属被挤进模具的凹槽，所以字的边缘是挺的、利落的，笔画转角很干净。翻铸的仿品是把液态金属倒进模子里冷却的，字口就会软、会塌、会圆，笔画的转角糊糊的，有时候还会在字的旁边看到一颗一颗的小气孔。这一招最有用，但也最需要眼力，你要看得够多，才知道什么叫挺，什么叫塌。那为什么光靠这3招还不够？因为仿品这一行已经进化很多年了，现在比较高明的做法是用真的银去做，比重对得上，磁铁吸不动，敲起来声音也清亮，这3招全部过关。更麻烦的是，还有人会做假包浆，用化学药剂或者加热，几天之内就吹出一层看起来很老的颜色。假包浆跟真包浆的差别在哪里？真的包浆是几十年慢慢长出来的，它会顺着壁面的高低起伏走，凹的地方深，凸的地方浅，过渡是自然的。假的通常太均匀，或者颜色浮在表面，看起来像涂上去的，而且常常会有一股不太对的味道。所以我的建议是这样，那3招你照做，它能帮你排除掉80%以上的粗糙货。但如果3招都过了，而且你手上这一枚看起来状况不错，接下来就不要再自己下结论了。你要做的是3件事。第一，去查官方公布的原始规格，把直径跟重量认真比对一次。第二，找出同一款不同来源的清晰图片，一个字一个字比对，尤其是笔画的收尾跟星点、齿纹的排列。第三，如果这一枚看起来真的有点分量，那就把它送去做专业鉴定，让有公信力的第三方去看。这里要特别提醒一件事，你去找人鉴定的时候，最好找那种只做鉴定不做收购的。为什么？因为如果对方同时是买家，他跟你的利益是相反的，他把东西讲得越差，他买进来就越便宜。这不是说每个人都会这样，而是说你不需要把自己放进那种位置。好，现在讲最现实的一段，真的想脱手该怎么办？有3条路，各有各的抽成，也各有各的风险。第一条，集邮社。很多人以为集邮社只做邮票，其实不是。台湾不少集邮社同时做钱币，而且做很久了。这种店的好处是，老板通常真的懂，
你拿去，他一眼就知道是什么，不会把好东西当成一般货看待。坏处是店面收购的价格会比较保守，因为他要留利润，要压库存，要承担卖不掉的风险。而且要注意，集邮社的老板跟你讲的价是他愿意买进的价，不是这枚币在市场上的成交价。这2个数字中间永远有一段距离，你听到一个数字的时候，心里要清楚那是哪一种数字。第2条，币商，专门做钱币买卖的商家量比较大，眼力通常更专。有些币商会走寄卖的方式，就是东西放在他那里，卖掉之后抽一个成数，这种方式最后拿到的可能比直接卖断高，但是时间拉得长，而且东西不在你手上，你要挑一个信得过的。寄卖一定要有凭据，东西是什么，几件，什么状况，抽多少成，多久没卖掉，可以拿回来，这些都要白纸黑字写下来，口头讲的，过几个月大家记忆都不一样。第3条，网络平台，拍卖网站、社团、二手平台，好处是接触的人多，价格可能最贴近市场，坏处相当多。平台要抽手续费，运送过程有风险，最麻烦的是买家收到之后说东西不对要退，这种纠纷在钱币这一行特别常见，因为东西小，价差大，真假认定又主观。还有一种状况要提防，有人下标之后要求你先寄，或者用各种理由要你改到平台外面交易，只要对方想绕开平台，你就要提高警觉。在走这3条路之前，有2件准备工作，做了会差很多。第一，先拍照建档，每一枚正面拍1张，背面拍1张，光线要足，最好再拍1张，侧面把边尺拍进去，然后列一张清单，写明几枚，什么年份，什么状况。这件事有2个好处，一是你去问价的时候，可以先用照片问，不必把东西整袋带出门。2是家里如果不止你一个继承人，这张清单就是最好的证据，日后兄弟姊妹之间不会为了谁拿了什么而伤感情。第2，不要一次全部带去，去问价的时候带1、2枚有代表性的就好，其他留在家里。原因很现实，东西全部摊在桌上，你在气势上就矮了一截，对方也容易用整批一起算的方式把好的那几枚一并压下去，分开处理，你才守得住。那到底怎么决定？我的建议只有一句，先问3家再做决定，不要第1家开了价你就成交，也不要因为对方说今天有客人在等，过了今天就没有这个价，你就急了。这种话术在各行各业都一样，你听过几十年了，不会不熟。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你在网络上看到的那些收购商挂出来的参考报价，本质上是招揽生意用的，不是保证会用那个价格跟你买。实际到了现场，会有各种理由往下调，品相不好，有清洗痕，板别不对，最近行情软，这不一定是骗人，但你心里要先有这个准备。同样的，我今天讲的所有跟价格有关的东西，都是收藏圈流通的区间概念，不是官方定价，也不是任何人的保证收购价。我不报数字给你，因为报了就是误导。最后一段讲2个很多台湾家庭都碰得到的东西，袁大头跟孙中山帆船。袁大头是什么？民国初年发行的1元银币，正面是袁世凯的侧面头像，因为头像很显眼，民间就叫他袁大头。这是那个年代流通最广的银币之一，数量非常庞大。孙中山帆船又是什么？后来发行的1元银币，正面是孙中山先生的头像，背面是一艘帆船，所以叫帆船币，有几个不同的年份跟版别，图案细节不太一样。这2种东西在台湾的家庭里并不罕见，早年很多人渡海过来，身上带的就是这些，也有人是后来在银楼、在委托行陆续收的。台湾民间有一段时间很流行拿银元打首饰，当压岁钱，当嫁妆压箱底，所以你在那一盒里看到一点都不奇怪。关于这2种币，我要讲2个最常见的误会。第一个误会，以为只要是袁大头就一定值钱。不对，袁大头的版别非常多，年份不同，铸造地不同，签字版本不同，价值差距大到你不会相信。有些版别确实是收藏市场上的硬通货，有些则是满地都是。而且正因为它名气大，认的人多，它也是被仿的最凶的一种。市面上流通的假袁大头数量非常可观，有些已经仿了几十年，本身都变旧了，所以看到袁大头3个字就开心，是最容易吃亏的心态。第2个误会，以为它可以按银价秤重卖。
这是今天整支影片最想挡下来的一件事。我看过太多这样的状况，家里有几枚老银元，听说银价涨了，就一起带去银楼，跟那条手镯、那几片锁片一起放上秤，对方称一称，报一个数字，成交。那个数字是什么？是把一枚有年份、有版别、有品相的钱币当成一块料在算，它的收藏溢价在放上秤的那一刻就全部送人了。而且要记住刚才讲的，银价从今年年初的高点到现在已经回落了大约一半，也就是说，即便你真的只想按料卖，现在这个位置去卖，跟7个月前根本是两回事。你是在一个回落之后的位置，把一件本来不该称重的东西，用称重的方式处理掉，这是2层损失叠在一起。我不是要你现在去卖，也不是要你囤着等涨，我没有那个立场，也没有那个能力。我要讲的是，你至少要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好，我们把今天讲的收一收，回到那一盒东西，你要做的第一件事，不是拿去问价，是倒出来分2堆，有面额、有年份，侧面有整齐细纹的，那是钱币，它的价值在稀有度、品相、版别，不要擦，不要洗，不要称重卖。带的、用的、没有面额的，那是银器，它的价值在纯度跟重量，保养擦亮没关系，但要记得它的价格是跟着现货走的。而现货这半年多走过什么路？你刚才听到了。第二件事，把3个动作学起来，看边尺、量直径、称重量，这3个动作不需要花钱，不需要求人，在自己家的餐桌上就能做完。做完你不会变成专家，但你会从一个完全不懂的人变成一个知道自己在看什么的人。第3件事，真的要处理的时候，先问3家，慢一点没有损失，急一次可能就是永久的差价。我最后想讲一句话，民国38年那一枚5角，在当年就是零钱，买菜找回来的，塞在口袋里，跟钥匙一起叮叮当当响的，掉在桌子底下要弯腰去捡的。它不是为了留给谁而做的，它就是那一年一个普通人过日子用的东西。70几年过去，它还在，而当年用它买菜的那双手已经不在了。那一层黑黑的，你看了很想擦掉的包浆，其实就是这70几年本身。他记得那个人的口袋，那个家的抽屉，那些没有人再提起的日子，擦掉很快，1分钟的事，藏回来要再等70几年。所以打开那一盒东西的时候，手轻一点，你摸到的不只是一块金属，